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虽然已经是春天啦，但是天气还是非常的寒冷。在阴湿寒冷的春天里，感冒高发，很多人在感冒后都会伴有咳嗽，而咳嗽特别容易伤肺，很多痰咳也咳不出来，特别的难受。还有些人吃了很多的止咳药也不见好转，一咳就是半个月、1个月的都不见好。吃药太多也容易伤肝。一位80多岁的老中医分享了这款止咳化痰润肺的汤，一天喝2次，第2天咳嗽就停止啦。特别是在春天这个季节，多给家人煮这道汤，以后不管是风寒感冒、咳嗽还是风热咳嗽，都可以煮这道汤来喝，大人小孩都适合。我们大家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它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来准备10克左右的甘草。中医认为甘草属于补益药中的补气药，味甘性平，可以很好的起到祛痰止咳。甘草有止咳化痰等作用，可用于气管炎、肺气肿引起的咳嗽、痰多、气喘、黏痰不易排出等症状，具有润肺、止咳、平喘等功效，可用于辅助治疗风寒或者是热犯肺引起的咳嗽、气喘等症状。另外，甘草还具有补脾益气的功效，可用于治疗脾胃气虚引起的少气懒言、疲乏无力、纳差以及大便溏稀等症状。另外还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如果我们咳嗽的时候喉咙特别的疼痛，用甘草泡水喝可以得到很好的缓解。甘草我们用清水把它表面的灰尘清洗干净，然后直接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先煮10分钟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3个的马蹄，先用清水把马蹄清洗干净。马蹄具有消热、解毒、整肠、通便、降血压等功效。马蹄它是属于一种中成药物，马蹄的营养丰富，含有蛋白质、维生素 C， 还有钙、磷、铁、胡萝卜素。中医认为马蹄是寒性食物，具有凉血、解毒、利尿、通便、化湿、祛痰、消食、除胀等功效，既可以清热生津，又可以补充营养，同时它还特别适合发烧患者食用。同时马蹄有润肺、化痰、生津作用，所含的纤维素以及粗蛋白能够促进大肠蠕动，所含的粗脂肪增加了润肠通便的作用。马蹄还富含纤维素和伯奇因等活性物质，对于降低血压还有一定的效果。高血压患者可以适当的食用。马蹄特别适合咳嗽、多痰、咽干、喉咙痛、大小便不利者服用。马蹄它不只是一种水果，也可以当成蔬菜来吃，而且它的口感也比较好，止咳、祛痰、补肺的作用特别的显著。针对呼吸道疾病，食用马蹄具有辅助食疗的作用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马蹄是属于寒凉性食物，吃了以后容易导致腹痛、腹泻，严重者可能会导致恶心、呕吐等，所以每天不建议食用过量。马蹄不需要去皮，我们仔细把它清洗干净就可以了，然后把它切成薄片。马蹄皮含有蛋白质、多糖、维生素 C、钙、磷、铁、钠、胡萝卜素、膳食纤维等营养成分，其中的钠等微量元素有利于尿液排泄，还有利于润肺化痰，所以建议在吃马蹄的时候可以带皮一起吃。再来准备1个白萝卜，先把萝卜皮消除干净。白萝卜素有小人参的美誉，它有一定的化痰止咳的功效。治疗咳嗽时，将白萝卜切片煮水，喝下基本可以得到缓解。白萝卜除了可以治疗干咳、无痰的咳嗽以外，还可以搭配梨一起熬水喝，也有养阴、润肺、止咳的功效。也可以直接用百合搭配萝卜熬水喝，都能够起到
养阴、润肺、止咳等功效。白萝卜它不仅是餐桌上的一道美食，它还可以作为中药来食用，具有清热、化痰、顺气、消肿、平喘等功效。白萝卜含有非常丰富、高浓度的维生素 C， 还含有大量的水分，能够促进气道炎症消退，滋养咽喉部位，降低气道黏膜、毛细血管的通透性，减轻气道黏膜水肿的程度，可以湿润气道，稀释气道内的分泌物，有利于痰液排出。因此，白萝卜这些功效能够减轻咳嗽的症状。白萝卜去皮后，我们只要1小节，然后把它切成薄片就可以啦。这会儿我们的甘草茶也已经煮出来啦。用漏勺把甘草渣捞出去，因为甘草的营养成分都已经融入汤中了。然后再把马蹄和萝卜片倒进来，继续用大火煮上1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下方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10分钟后打开盖子，里面的食材都煮得比较软烂了，然后往里面加入一点冰糖，中和一下味道。冰糖入肺经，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对于肺燥、咳嗽、干咳无痰、痰中带血、略血、咳喘等病症都有一定的调理效果。在出锅之前再加入几颗枸杞，枸杞对于咳嗽也有一定的帮助，可以起到辅助治疗的作用。咳嗽是属于日常生活中比较常见的临床表现，通常由于患者上呼吸道感染或者是慢性支气管炎等原因引起。枸杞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对于咳嗽是有一定的缓解作用的。但是枸杞不宜久煮，大约2分钟就可以出锅装碗开吃啦。用甘草搭配萝卜、马蹄、枸杞、冰糖一起煮水喝，具有非常好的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等功效。还有很多朋友阳康后一直咳嗽不好，吃了很多药也不见好转，长期咳嗽、痰黏、痰多、喉咙痒、有痰又咳不出来、支气管炎等问题，晚上也睡不好，可以收藏起来试试。基本上每天吃上1至2次，连续吃上2至3天的时间，就可以得到很好的改善。这款汤吃起来微甜，口感也是非常的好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